好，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啊。菲律宾再闯仁爱礁，中国海警通告仁爱礁最新情况。8月22日，菲律宾2艘补给船和2艘海警船未经允许擅自闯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附近海域，伺机而动，准备向非法坐滩的马德雷山号登陆舰运送违规建材。突然之间啊，这个仁爱礁的局势再次陷入紧张。中国海警有理有利有节，对载有这种建材的菲律宾船只坚决予以驱离。但是出于人道主义精神啊，对非方向非法坐滩军舰运送这个食品的物资的船只做出了临时性的特殊安排。中国方面的态度很明确了，运食物、淡水这些生活的必需品可以，但是运建材这些东西坚决不行。这已经是最大的善意了，在中国领土上，中国说了算，不让补给食品也是无可厚非的。那么面对中国的善意，菲律宾方面他做了啥呢？3番2次的派船强闯啊！菲律宾的军方更是宣布将向仁爱礁派遣预备役士兵，还扬言使用直升机空投绕过中国海警船。那么问题来了，为啥菲律宾这段时间开始不老实了呢？原因很简单啊，背后有人撑腰啊。就像美军开放基地这些事儿哈，暂且不提，眼前的事儿是足以说明一切的。8月23日开始，美国、日本、澳大利亚将在南海海域进行联合演习。美国派出美利坚号2栖攻击舰，澳大利亚呢是派堪培拉号2栖攻击舰，日本是搬出出云号准航母啊。阵容可谓是豪华，演习科目也包含什么舰载机护降，还有夺岛作战。很明显，这场演习就是针对中国的。按照原计划呢，菲律宾海军也是要参加这个军演的，但是菲军方声称啊，自家的军舰这个甲板太薄，没有办法承受这个舰载机的起降，所以呢，直接退出了这次军演。哎，这好玩了哈！这里面看似有点牵强啊，但是确实是明智之举。因为就在美日澳3国海军军演之前，中国海军18号到22号抢先一步在南海进行了大规模军事演习，震慑了各方势力的冒险行动。中国军队传达的信号也很明确，中国距菲律宾的距离可比美国近多了。如果想要的话，中国海军随时可以开到菲律宾的家门口。这次是演习，如果菲律宾继续激化矛盾，那么下一次就不好说了。摆在菲律宾面前的其实就2条路了：独立自主的外交政策，在南海和中国相安无事，搁置争议，共同开发；另一条路呢，就是全面的倒向美国，在中美竞争的国际大环境中，赌美国赢。很明显，现在的小马克思政府他选择了后者，于是就有了开放基地、擅闯仁爱礁的这些闹剧。对于菲律宾的这个选择，其实呢，大家也不必义愤填膺，你知道吗？就作为前美国殖民地，高层还有精英人群，他普遍都是亲美的。杜特尔特当政时期啊，虽然采用了强力的手段打压了国内的亲美势力，带领菲律宾走上了这种中立的外交道路，并且和中国在南海争端问题上达成了共识。但是呢，这个杜特尔特卸任了，是吧？这些遭到打压的亲美势力就开始死灰复燃了，甚至出现了那种报复性的倒美的局面。对于一些极右的势力而言呢，就这是天赐的良机，得到了美国支持后，他们天真的认为可以从中国攫取领土上的回报，也就是攫取仁爱礁的主权。但是呢，菲律宾你忘记了一件事啊，就是得到了美国的支持，它是不免费的，非常昂贵的代价。除了被迫开放军事基地之外，菲律宾势必会被绑上美国的反华战车，而一旦南海或者是台海爆发冲突的话，那菲律宾必将成为冲突的牺牲者。好在菲律宾开始醒悟了，及时的退出了原定的4国军演。但是面对仁爱礁的问题呢，菲律宾依然没有放弃，真理只存在于大炮的射程之内。想要让菲律宾放弃不切实际的幻想，必须用实力说话。在南海争端的问题上，中国要拥有足够的耐心和智慧，团结一切可以团结的对象。菲律宾虽然最近不老实，但是中菲之间依然可以正常的合作共赢，但前提不能影响中国安全，不侵害中国主权。好，本期话题呢，咱们就说这么多，感谢大家收看，再见。